觉得从这个选题开始就充满了火花，大家一起来探讨黄忠这个高光时刻，就《定军山》这出戏。而这个《定军山》这出戏本身就是京戏里边的原本就有这么一出，他用的这个嗓音，就唱法，我觉得很多都是在这个京剧的基础上创作。词到旋律，其实进行了反复的推敲，怎么把就是这样的故事放到流行里面，再加上京剧，屠龙老师的特点去一个融合，编曲做到一层层的递进，一层层递进，有孤独，也有踌躇满志，也有称霸四方的感觉。